山看横亘荒野，苦苦前归。有一只被饭局当先斗情切，普通天长街，筑不朽的执念，千战血也战，万人泪。星火低飞，长举归命，天地同辉。深渊苍生，势不可碰的软肋，痛往我这回，往下不可为。于心无愧，深情改天位。试问九天生根何为？疾风作悲，我不归。此生狼狈也不沦为命运的傀儡。心当何为？抽刀书写，纵马相会，我无悔。欲往实现，重现日月，换人间心灰。这么说，你们都是灵迹山修仙的人？在下灵迹山少宗主林慕寒，我边上这位是我师妹江姬。散修金轮，而外面那位善以月生为刃的是日月洞的南宫孤狐。哦，这般唐突问女孩子的名字，可不太礼貌哦。这位仙子叫左莹莹，是北疆青红教的人。哦，那既然各位仙家都来了，那就让我觉得安心了。你们能不能赶紧把那位修者带走啊？这样我就不会再担惊受怕了。大人放心，这是自然。哦，那好，那我们赶快上路吧。哎，莫急莫急，大人莫急，我们这一路奔波也得休整一番。这样，大人，你呢，先找间厢房好好休息一番。等我们用过水饭之后，再一同上路。哦，也好，怪我太操之过急了，怎么就忘了这层呢？小二，快点，把这收拾一下，好酒好菜，赶快上啊！钱我来出。那你们先慢用，我实在是顶不住了，我去厢房休息一下。快走，扶我休息，快！好汉不吃眼前亏，斗不过的。公子，好生英俊，不如陪我喝上一杯。啊，我这位兄台不胜酒力，要喝酒，我陪仙子喝一杯。可我对你不感兴趣。我这人心眼子实，最见不得薄情郎夫痴情女。刚才那个老板娘同你是相识吧？人家都被打了，你怎么不帮忙呢？啊？根骨强健，气息绵长，是个练家子。这样，你去捅江记那小贱人一刀，我保证罩着你死不了。真是个呆木头，菜里有毒。
崇灵谷的镇仙散还合诸位的口味吗？一场误会，大家放下兵刃，好好说话。你是宫门中人，为何与我等为敌？凡俗之体，竟能接我一掌。年轻人，你很不错啊。他能接你这一掌，怕是功力已真化境。仙凡有别，可不只是说说而已，一字之差，那可是天壤之别。不过年轻人，我还是得提醒你，以后出风头之前，还是得掂量掂量自己的分量。毕竟不是所有仙门弟子都像我们这般好说话的。罢了，一场误会而已。这瓶养元丹，就当是赔礼了。养元丹可是好东西，既能修复伤势，也能增加修为。老板娘，你赚翻了。哼，妖女，你也不是个什么好东西。真是没看错呀，有两下子。这次就算了，下次见面让我看看你的真本事。看来崇灵谷暂时是去不了了。谁呀？谁？阿生，你这个孽徒，你干什么？赶紧把为师给放下来！别挣扎了，你修为太高，怕自己喝不醉，便用祖息之术封住了自己周身大穴，7日之内一身仙法半点使不出，挣不开的。朝廷送来的文书被你放在酒窖里整整4日，今天才被我发现。信中说有一姓辛的女修在京中闹事，连斩3名官员为夫报仇，诚邀各大仙门弟子出手追捕这名女修。朝廷的事关你什么事啊？我们新仙庄避世这么多年，早就和他们没有联系了。你这个孽徒，赶紧把为师给放下来！仔细听我说话。女修姓辛，又人美心善，爱打抱不平，你不觉得这很像我师姐吗？人美心善，谁让这么说的？快说，你让我师姐下山，究竟是让她做什么了？真的这么说，倒也挺像阿信的。可是他不应该去京城啊！你让我师姐去哪儿了？是他自己非要去的。他说他回乡下看他婶娘，他婶娘已经80、90岁了，活不了几天了。他非得要去，我也拦不住他呀。那他为什么要去京城，还为夫报仇？他什么时候成的亲？是不是你又擅自做主，给他定亲了？我没有，那也未必是他呀。这天底下姓辛的修者多了去了，那非得是他不可呀！不行，我得去找他。阿生，你去指挥添乱的，你这个孽徒，你先把为师放下来呀！有什么事情好好说呀！阿生，阿生。
别白费力气了。今天有老夫在此，这个门你是进不去的。凡人生有灵根，能够入道修行是何等的不易呀！你既然有这个机缘，却不知道珍惜，反而违背道心，屡破戒律，插手凡尘之事，你就不怕境界跌破，反噬其身吗？废话真多，还打不打？真是冥顽不灵，失去了大好的机缘，倒不如把你收入我这蔽日幡中进行炼化，也算是物尽其用。天真。哪里逃？这扇门，我过了。里面的那条命，我要定了。好胆色，你竟敢戏耍老夫！断尾求生，也是纵横啊！老夫好久都没这样狼狈过了。要不是这灵鸦替我挡了一刀，老夫今天还真要折在你这个小辈的手上。别急，早死晚死都是一样的。年轻真好啊，血都是热的，手里拎着一把刀，就好像能把世间万物都要斩在你的脚下。可是你忘了，人人都有年轻的时候。废话真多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也罢，老夫今天就让你开开眼界。这是什么阵法？名字我还没有想好，但你可以称之为葬身之地。
竟然能掌控时间之力。操控时间需要神力，只有神明才可以把握。像我们这种修者，就算是终其一生，也只能造出方寸之地，所能操控的倒流时间只有50年。但是用来杀你，足以。好强的力量！这是老夫修为最强的时候，就是对上金丹修者，也有一战之力。时间倒退了50年，你可能是刚入仙门，连炼气的门槛都没有过到，你是打不过我的。倒不如乖乖的束手就擒，我可以给你一个痛快。你这女娃真会惹人生气呀！不知死活的东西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施这种阵法，要消耗我多少的灵力，献祭我多少的精血？你不必烦心这个，因为你根本走不出这里。哼！你问我为何区区一名炼气4阶修者，竟敢冒天下之大不韪入室杀人，不惧仙门？我现在就来告诉你，我12岁，随师傅入山修行，不到1月便得筑基门道。18岁得窥金丹之境，20岁正是我术法全盛之时。金丹修者，星象斗主，有术士在城内斗法，能引得天象异变，想必是个厉害角色。没想到京城这般富贵污浊之地，还能有隐门卧胎。我乃先天道体，纯种灵根，在深山苦修60年，3次摸到金丹之境，可我现在却还是个炼气4阶。你以为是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看不惯，我看不惯这所谓的世间道义，看不惯挣扎求生之人被权势碾压，看不惯良善之人蒙冤而亡。我学历深的本领，有通天之能，却因为这道心戒律，只能对世俗不公视若无睹。这件事，我最看不惯。的确是葬身之地，可惜不是我的，而是你的。
你说咱们会不会来晚了呀？没有啊。这么确定啊？昨晚的架势可是唬人的很，对方肯定不是什么善茬。就新仙子那个小体格，怎么能受得了啊？岗哨未撤，出城的人远比进城的人多，说明人还没抓到呢。有道理。看来这遭英雄救美，新仙子是躲不过了。哼。还是京城好啊，真热闹，一天一个样。哎，你都多久没来？3天3夜没吃饭了。官爷，省点吧，我们3天3夜没吃饭了。官爷，省点吧，官爷。给点钱吧。走开，走开。给点钱吧。谢谢啊。说来这桩买卖是真他娘晦气，我费了那么大劲儿，到了北乡。好不容易把他儿子给找着了，结果是个死的，我还得背个干尸回来。你能帮我找人吗？我爹叫陆景然。有钱吗？有，可是我就只有这么多。但是以后我会多赚钱的，你想要多少我都给你。我去你的吧！这耍老子是吧？三爷，你瞧，是个小丑八怪。还真是。谢谢官爷，谢谢官爷，谢谢。这么大的京城，咱们得上哪儿找他去？醉仙楼。话说昨夜两府一战，那打的可谓是天昏地暗，日月无光，最后连紫气真雷都祭了出来啊，引得那是天象异变呐。这两府请了北乡仙师前来坐镇，传说这鬼先生有一法宝，名为蔽日幡，威力无穷，顷刻间那便可将人绞杀。这很厉害啊！这鬼先生若真如你说的那么厉害，那怎么会死在新仙子刀下呢？这位客人，遇事不要急着下结论。新仙子如今不见踪影，说不准已于昨夜殒命了。新仙子若是死了，那梁大人为何还会如此惧怕？一大早就将大祥光寺的高人都请到家里去了。这位新仙子究竟是何许人也？还出自哪座仙山？怎么之前没听说过呀？出自哪门哪派倒是不知，只知她是陆大人的夫人。陆大人要是死了，哪个陆大人？可是禁卫军的陆昭大人。是魏县县城，名叫陆怀。二位请稍坐，这就为你们走菜。好。楼下说的就是你啊！我知道，陆怀，这名字倒是陌生，未曾听过。陆怀陆大人你都不知道，他可是个清官啊！当初魏县闹饥荒，就是他巧使计谋，保下了魏县百姓。可惜世人眼于兴亡，受奸人蒙蔽，看不穿他的功绩，任他被人所害，千刀万剐而死啊！难怪他夫人如此惜福，原来是要为他报仇啊！听说他们两个人是青梅竹马，后来生了战乱，新仙子被收入仙门，陆大人四处找寻，寻不到人，于是便投身军中，直到立下战功，扬名天下，这才让新仙子把他找到的。原来如此，竟然还有这般缘由，真是令人惋惜啊！更惋惜的还在后头。你说这两人好不容易团聚成亲，眼看着好日子就要来了，结果呢，却遭到贪官陷害，趁新仙子不在，把陆大人给杀了。新仙子和陆大人情比金坚，这哪能轻易放过他？伉俪情深，情比金坚，你们俩还有这段故事呢？无稽之谈，
就你爱听。错，是所有风流韵事我都爱听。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绝世侠客，能为这世间的不公做主了。那个鬼先生，我略有耳闻，好像是从北乡过来的，是个邪修，最擅长阴鬼之术。虽然现在是炼气9阶，但距离突破也只有半步之遥。新梅现在这个功法，从他的手里逃脱，肯定吃了不少的苦头。一个鬼先生不足为惧，如果那日平安客栈的几个修者也赶到的话，那就麻烦了。我女儿中了蛇毒，继续没上品鬼针连解毒，有没有人求求好了救救我女儿啊？莲心，我们不是乞丐，我们不要钱，有没有好心人啊？姑娘，好心救救我女儿吧！大夫说了，只需要一枚上品鬼针连就能救她。姑娘，你救救她吧，求求你了。莲心，快醒了！醒了！神医呀！这是仙煞。哎呀，好起来了！这是仙丹吧？他是修行者，是不是？修行者这么厉害，好厉害！这本事，这个人肯定是个修仙者。哎，你是富产，快去谢谢人家。为何跟着我？不要再跟来！菜来喽！来。客官这是不满意吗？啊，不是，光给他酒就好了，菜给我。哎，好。您慢用啊。你在看什么？啊，没什么。看错了吧？这金轮应该也快到了吧？未必，他是接了天阴山的信来的，但我瞧着他对此事也并不热衷，想来不会来得太快。算了，先不管他了，还是正事要紧。仙门的人来了，他现在身处漩涡之中，如果不尽快找到他，被别人抢了仙，怕是会有危险。被抢了，抢回来便是，谁能打得过你啊？能不能低调点儿？唉，谁让她是你媳妇儿呢？
你说我之前怎么就没察觉这姑娘看起来文文静静的，居然能干出这些事儿？姐姐还没醒吗？怎么还在流血？她会不会要死了？别乱说，姐姐可是神仙，有法力会飞的，你不是也看见了吗？可神仙就不会死吗？他们都说，就是因为神灵死没了，人间才会变成这样的。姐姐要是死了，天天在九泉之下也会怪罪我们的。要不我们给姐姐找个大夫吧？我们没钱。那就把九九卖了，换银子给姐姐找大夫。你能卖几个钱？还不够求大夫的。要是姐姐还在就好了，她那么厉害，一定有办法救姐姐的。爹爹要是在，姐姐也不用来京城了。十全大补丸，包治百病，药到病除喽！十全，你会治病吗？你问的这叫什么话呀？那不能治病能叫大夫吗？看见我这箱子了没？这里边装的可是灵丹，名唤十全大补丸，可是我用了10种天材地宝炼化而成，包治百病。但是咱可先说好了，我这价钱可不能低。没问题，跟我来。行，走。我们知道你的诊费很贵，但我们现在没钱给你。但旁边那个姐姐是仙人，你只要救活她，她会报答你的。等我们长大赚了钱，也会还给你的。啊！救命！不是我不想救，是我就救不了啊！我就是个卖药骗钱的。哎呀，那个，幸得2位仙师前来，此番定要捉住那妖女，好生惩戒。大人，我看你现在最该做的，就是沐浴焚香，疏松筋骨，好好睡一觉。因为你这一觉起来，这妖女自然就被绑缚在这堂上了。当真？你就算信不过我，难不成你还信不过灵迹山吗？我是灵迹山的少宗主，林安是我亲爹，我都亲自来了，你有什么可担心的呢？那就有劳2位仙师了啊！怎么有股酸味儿？酸枣安神，百合静心，可助安眠，不受梦魇侵扰。看来那位大人还真是被吓得不轻了。话说，这金轮和这南宫孤红怎么还没来？算了，不管他们了。京城有百里之广，那女修若继续隐藏气息，不再出手，我们到何处去寻她？白师兄也不知道去了哪里，怎么还没赶来？这白宗英呢，
虽然有两下子，但是寻人并非他所长。你有办法？鬼先生是炼气修者，没什么天赋，能在仙门中闯出威望，全靠他那灵气蔽日幡。暂不提这蔽日幡蕴含着多大的灵气，最为紧要的是，这个东西它是活的。活的？没错，它早已长成了气灵，虽不能化形，也不能出口说话，但是它有了神智。它必须寄生在活物的人肉之中，才能存活下来。这鬼先生便每日喂养自己的精血给他，可如今鬼先生死了，这东西也不知所踪。你说这小东西啊，会钻到什么地方去呢？这蔽日幡是邪气，当初听闻吸了足足749个人的精血才将其炼成，是至暗至阴之物。这蔽日幡所在之处，便不会发出半点光亮。所以，有他在的地方，点不燃灯。师妹，还真是聪慧过人呐。奇怪，这也没风啊。舅舅，火石呢？你拿着。哎，怎么打不出火星呢？刚才不是还好好的吗？倒也是个法子，只是京城有百里之广，若是燃灯，可得耗费不少法力。我带着养元丹呢，这等小事儿，交给我就好了。师妹，你只需要去城中找一高处，最好是可以俯瞰全城的那种。到时候我阵法一起，万灯耀眼，这城中至暗之处，就是蔽日幡所在之处。好。这雪还没化呢。雪，新仙子为你下的。此时下雪，必有大冤。他这是在为你鸣冤呢。可有找到他的踪迹？没有找到新仙子，但却有意外收获。你猜我在城里瞧见了谁？客栈里那几位修者，又来了2个，一个吹笛子的，还有那个调戏你的小妖女。不过你放心，我的那群鸟都找不到新仙子，他们也休想找到。元灵定魄，血影千灯，起！怎么回事？大人，我去看看。
大人莫怕，似乎是仙师做法。别急，马上就到你出场了。仙家术法，他们这是要做什么？不知道，但对新民来说，不是好事。也偏不上他妥协，与其追恋风月，不如决然于苍生进退。绿刀剑是深念，是为不共身边。修为险，化飞烟，也要看这世人沉寂的天亮一片，不怕迷雾遮眼。争一回太平年，你听怒浪滔天，多少哀怨得以平息，少人不依不偏。指天文渊，不让我做红尘多娇的仙，明这一边，这就变对错真邪，天下。才算的日月同辉，指天文渊。